卜，天然润肺止咳良方。红萝卜这种常见的蔬菜，在中医中被认为具有清热润燥、化痰止咳的功效。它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尤其是维生素 A、维生素 C、钾和钙等。这些营养素不仅有助于增强免疫力，还可以滋补肺部，帮助缓解咳嗽和喉咙不适。首先，红萝卜具有润燥化痰的功效，而红萝卜正是一种润燥的食材，能够调节体内的阴阳平衡，减少肺部燥热的情况。此外，红萝卜中的纤维质也能促进肠道蠕动，帮助排出体内积聚的痰液，从而减轻咳嗽的症状。其次，红萝卜能够滋补肺部，增强肺部功能。肺部是呼吸系统的重要器官，而红萝卜中丰富的维生素和矿物质能够提供给肺部所需的营养，增强肺部的抵抗力和功能，从而减少感染和疾病的发生。多吃红萝卜可以帮助保持呼吸道的潮湿，减少感冒和咳嗽的发生。红萝卜可以生吃或煮熟食用，具有不同的功效。生吃红萝卜能够最大程度地保留其中的营养成分，尤其是维生素和矿物质，而煮熟的红萝卜则更容易消化吸收，对于消化不良或胃肠虚弱的人群更为适合。可以将红萝卜切片生吃，也可以煮成汤或炖菜，加入其他食材一起食用，增加口感和营养价值。总的来说，红萝卜作为一种天然的咳嗽疗法，因其润燥化痰、滋补肺部的功效，被广泛认为是一种安全有效的选择。无论是生吃还是煮熟食用，是许多人在面对咳嗽问题时的首选之一。导致咳嗽的原因有很多种，如呼吸道感染、过敏、哮喘、肺病、吸烟、药物副作用、空气污染、心理因素等等引起的问题。所以我们都需要得在日积月累的平时生活中，全方位来呵护我们的身体健康。在追求健康的道路上，除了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外，调整饮食和心态也是很重要的。当我们生病时，可以反思自己在饮食和生活方面的不足，并努力改善。当身体发烧感冒时，我们需要给予自己足够的时间和信心来康复。自然规律是我们身体自带的免疫系统，这意味着康复可能需要一段时间，而不是急于求成、过度依赖药物。通常情况下，大多数感冒在1周左右会有所好转。古人常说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食补不如神补，强调饮食对于养生的重要性。食物中的营养成分可以更有效地滋补身体，提高抗病毒能力，防止病毒入侵体内。除了饮食，古人更注重培养心灵和精神层面的修养，通过冥想、静坐、养神等方法，保持内心的宁静和平衡，可以获得更深层次的养生效果。提升免疫力是预防感冒的关键，而如何提升免疫力则是重要的手段。我们可以积极参加体育运动、步行，走进大自然，欣赏美丽的风景，放松心情。古人讲究动姿健身，生活在于情里。在安神方面，学习乐器、打坐、书画琴棋等，用心在食疗、神疗上下功夫。这2个关键点能保健身体，保障免疫力。抛开百病缠身的困扰，我们都不能忽视了上天赋予给人类更多的疗愈身心的天然力量，以及各种症状预防的潜在性。大家可以查看本频道中的播放列表栏目 Playlists， 或者点开以下文字区的链接了解更多。将古人养生之道融入在现实生活中，最佳的心态应对外界的压力和挑战，从而减少焦虑和困扰。乐观的心态有助于良好的气血运行，健康的精神状态是拥有健康身体的基石。祝愿大家活出健康自然美，